今天是端午连假第一天，民众趁疫情趋缓，纷纷涌入花东旅游。国道五号还有苏花改南下车道，凌晨四点就涌入了爆量车潮，雪隧被塞爆，苏花改更是回堵超过3公里。四个小时左右，对，五个小时多，对对对。塞车一辆比一辆久，端午连假第一天，民众前一晚从苗栗出发来到花莲，半夜上路也能碰上塞车，但这已经比其他游客幸运，因为通往花东的车潮清晨四点直接塞爆。早上那次从哪边过来？我们从南港。南港那时候有塞车吗？已经塞了，很塞，很塞。疫情趋缓，民众纷纷涌入花东旅游。国道五号一早的情况就呈现紫爆状态，还有苏花改也不遑多让，部分路段清晨就排起长长车龙，像是东澳端一路塞到苏澳新站前，回堵超过3公里。往苏花公路往花莲的车流量就非常的高，那一路都是甚至到3点左右，那整个的车流量就达到我们苏花改容许的这个饱和量。疫情趋缓，民众不能出国玩，转向国内旅游，各个隧道口或是交流道都放好三角锥，还有警方戒备指挥，塞车情况可能要等到傍晚才能舒缓。那这样的状况可能会维持一直到下午，甚至到傍晚，因为今天往花莲的车流量啊，这个应该疫情趋缓的关系，那大概变得那个人潮会非常多。除了道路被车潮挤爆，还有各个休息站也是人山人海，民众端午节连假上路，可得有塞好塞满的心理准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连假首日，出游车潮持续南下，国道即时路况一早6、7点又红又紫，塞车地雷路段包括了国一南下湖口到新竹，国三土城到莺歌，还有国五南港系统到平林，最低时速一度低于20公里，车辆都是走走停停的。高工局估连假首日的交通量将是平常的1.4倍，最塞的路段行车时间也会是平常的5倍左右。也提醒民众，国道高承载管制中午12点结束之后，下午还会有一波车潮涌现。湖旅谷底反弹后的第一个连假，国道车潮一早涌现，即时路况又红又紫，塞车地雷路段，国一南下湖口到新竹，国三土城到莺歌，车阵绵延，最低时速一度不到20公里。今天的交通量部分是预估在120万车公里，那大概是比平常的交通量大概增加1.5倍，是最尖峰的一个日期。大概中午过后还会有下一波的一个非高承载车辆涌入的一个时段，大概会延续大概下午4点以后才会逐渐疏解。高工局预估连假首日，国一南向杨梅到新竹系统下午3点后车潮才会疏解，彰化系统到埔盐也会一路塞到傍晚，行车时间是平常的4到5倍。至于国道五号南港系统到平林，同样至少塞到下午4点左右，拥塞时段行车时间会是平常的5倍。国道塞爆引发民怨，交通部长亲自视察。我们的道路本来就不堪负荷，所以还是要用这个做一个聪明的用路人，掌握1968 app。还有所有的即时路况，那不要在尖峰时间，在特定的路段自己要去塞。国道塞景点人也多，前一天指挥中心才说要下架1968 app 人潮示警功能，点进去一看并没有下架，和交通部不同调。林佳龙要民众多多参考，但上午已经有多处亮黄灯，人潮略多，民众防疫新生活有没有落实，会不会影响安心旅游政策，有待观察。记者今天徐喜庄新北市报道。疫情解封之后的第一个连续假期，中部游乐园涌入出游民众。云林的剑湖山推出了健保卡续号对号的优惠活动，门票最优惠只要99元，果然吸引了大批民众来抢便宜。另外在台中国三清水休息站车潮7、8成满，美食区的业者很有感，生意有回升到疫情之前。休息站业者预估4天连假业绩上看1500万。连假开跑，中部清水休息站一早涌入不少返乡出游车潮，停车场大致上还能负荷车流，想找车位停不用花太多时间。疫情解封后的第一个连续假期，民众闷坏，一股脑都想往外跑。尽管新北到台中开了6小时，民众脸上还是不见疲惫，情绪相当兴奋。没关系，就反正难得有这个假日。疫情有点舒缓，所以所有的人潮都出来了。走进休息站前先等等，必须佩戴口罩才能进入，否则工作人员肯定把你挡下来。美食区内有人潮，但没有到爆满情况，各个美食摊位补足4天原料，疫情趋缓，生意有回温迹象，有恢复疫情之前的水准。4天的预估业绩大概在1500万。连假不止国道服务区人多，云林的游乐园也在端午期间推出
健保卡续号对号的优惠活动，对中6253码门票原价899只要99元，对中两码或一码也都有票价优惠，关心大批民众来抢便宜。买票你花了多少钱？99。啊，为什么这么便宜？哦，因为我中三个号码，还没有9点停车场就差不多快满了。疫情稳定，四天端午连假预估将出现爆量出游潮。交通部高工局提醒，这两天往南下最好在下午1点以后出发，连假后两天北上建议中午12点以前出发，以免塞在车阵中扫了出游性质。记者台中云林综合报道。端午连假，南台湾热门景点小琉球和垦丁都涌入了大批的游客。东流线交通船的候船室早上就挤满了游客，队伍绵延了好几百公尺。而往垦丁的车流量更是直逼农历春节期间。尽管警方在场指挥交通，实施调拨车道，仍然是走走停停。游客携家带眷，提着大包小包，在端午连假期间准备前往小琉球放松一下。不过，看看这人潮，从候船室一路排到外面，长长人龙绵延了好几百公尺，始终看不到尽头。大家都顶着大太阳，就算汗流浃背，也还是得排排排，直到上船那一刻。热啊，热死了！9点就到了，等到现在应该要等2个小时吧。尽管班班客满，让不少游客等了又等，一等就是好几个小时，但还是不受影响。有人到小琉球玩，有些人则是选择到有阳光沙滩比基尼的国境之南，因此一大早水底寮南下车道开始拥塞，和北上车辆相比，这里走走停停。那从今天早上开始哦，7点到8点的时候，每小时出现的车流量突破3000部，相当于过年期间的车流量哦，那调拨北上一个车道来供南下来使用。车流量直逼农历春节，警方只好赶紧在路口处指挥交通。虽然沿山公路可分流一部分的车辆，但还是建议出游民众错开时段，避免塞在车阵中，影响出游性质。记者苏世伟平头报道。大解封之后的第一个连假，全台观光景点涌现人潮，国旅大爆发。在台东绿岛，游客尽管戴着口罩量体温才能登船，民众还是开心准备出游。另外在花莲海洋公园也涌入了上千名的游客，许多家长带着小朋友前去。业者乐观的预估，这波连假商机至少可以带来50%的业绩回流。海盗船、喷水池，还有刺激的飞艇、滑水道，大人小孩玩得不亦乐乎，小朋友泡在水里更是透心凉。好不好玩？端午连假，大批游客涌入花莲海洋公园，天气真的好热，戏水区更是小朋友最爱。天气很热啊，很热。对啊，花莲热死了，刚刚看到水就马上说要冲进来，马上冲下去。玩到最爱最喜欢玩还是戏水区，还有玩那个云霄飞车。除了有趣的游乐设施，还有海豚表演，观众一边扇扇子，一边欣赏着疗愈画面，实在好精彩。而这波廉价商机也让业者笑开怀，趁机推出优惠活动，预估人潮至少可以回流50%。而同样在东部，还有绿岛也是热门出游景点。从哪里来？我到绿岛是2号的。台北。嗯。所以期待这次假期很久了。解封后第一个连假，码头出现长长人龙，尽管还是得戴口罩量体温才能上船，游客还是想把握假期享受夏日阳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